大家好，我是疾病管制局防疫医师连嘉恩。今天我要跟大家介绍咳嗽礼节。咳嗽礼节是文明国家预防传染病的重要做法。当您咳嗽的时候，可以用卫生纸或手帕遮住口鼻。使用过的卫生纸应该丢进垃圾桶。若是你有接触到唾液或是鼻涕的时候，应该使用肥皂及清水确实洗手。有咳嗽症状的时候，如果您要搭乘大众交通工具或前往公共场所，应该戴上口罩，避免将疾病传染给别人。咳嗽礼节是预防季节性流感、新型流感的不二法门，希望大家能够配合。破病才爱戴口罩，唔通四鬼啪啪照。谢谢，祝大家健康。